酷手机开箱又来啦！放在 iPhone 15 Pro Max 旁边，这个荧幕瞬间迷你啊！不过先别急，不要看它小归小，它是一台认真可以日常用，而不只是小的小手机啊，甚至还可以说是跟上时代，该有的它都有，像是 5G 行动网络、NFC， 甚至因为是日版手机，所以可以无痛启动 Suica 西瓜卡，直接用手机逼近战。还有，像是相机不只是双镜头，主镜头也来到6400万画素，甚至这块荧幕表现也不差，乐天居然定制了一块表现不错的 OLED 荧幕。重点，这台手机居然还支援光学荧幕下指纹辨识啊，甚至连脸部辨识都有。不得不说，不就只是一台小手机吗？这规格只能说乐天啊，你是真的认真了。它就是日本乐天电信所推出的 Rakuten Hand 5G 电信机。没错，它就是那种电信打造出来绑约不算高的资费，0元就能带走的手机。所以它的亮点不只是小，而是这个规格真的可以说是认真了。重点是我买回来了，目前日本二手价大约是7999日元，再加上外国人的10%退税，换算台币大约是1690元左右。好啦，究竟这支 Rakuten Hand 5G 还有哪些酷地方，表现如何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我就说 Rakuten Hand 5G 是跟得上时代的小手机嘛。你看盒装，同样是环保设计，没有随附充电器哦。然后我发现酷手机的开箱都有一个定律，就是 SIM 卡的设计都有点特别啊。如果你还记得上一集的 Ulefone， 我们想要插 SIM 卡的时候，它居然给我了一个拆机片，因为卡槽超紧，所以要用拆机片才能取出卡槽啊。而 Rakuten Hand 5G 呢，你注意看上面。左边、右边、下面，它不止没有 3.5mm 耳机接孔，它连卡槽都没有啊！没错，它不支援实体 SIM 卡，只能用 eSIM， 但这还蛮合理的，因为在日本，以乐天电信来说，我们跟客服确认过了，想要重新发行 eSIM 非常简单，只要透过乐天的 App 就 OK， 简单从 A 手机换到 B 手机，并且无论是实体转 eSIM 还是 eSIM 转 eSIM 都是完全免费的。方便省时，而且还免费，这才是好用的 eSIM 啊！并且这是一支2022年初发表的手机嘛，所以也支援 5G， 只不过频段只有 N77。其实初代的 Rakuten Hand 跟 Hand 5G 在功能设计上几乎相同，所以其实你也可以想，它在2020年就已经引入了很多现代功能。目前乐天新机的官方售价是19001日元。接着，我们来看 Rakuten Hand 5G 最突出的地方，就是 Rakuten 居然定制了一块5.1寸 720p 60Hz 的 AMOLED 曲面萤幕。既然说是曲面，那就是用 Flexible OLED。软性 OLED 在成本上肯定不低，但可以做得更薄更轻，想必也是轻薄的秘密之一。另外，这个价位带给 LCD 就不错了吧？居然还定制了一块小尺寸的 OLED， 也是蛮酷的。并且不要小看它只有720p哦。稍微换算一下像素密度，也有329 ppi， 比较级 iPhone 8则是326 ppi。虽然 OLED 会再打折一些啦，但在这个小萤幕上也是足够细腻了。还有，因为它是采用 OLED 嘛，所以在播放任何影片，像是你看鲨鱼在海里自然的光影呈现，表现也在水准之上。再看下一步，画面呢？没关系，刚好展示一下。你看，因为它是 OLED， 所以黑的地方是完全不发光的，只有文字的地方才会显示。因为它有地区限制啦，你们都知道，这时候就要用什么 Surfshark VPN。没错，很多人都在用 VPN， 但你真的知道 VPN 可以干嘛吗？我自己是已经用了 Surfshark 1年半，主要用在3个地方。第一，看台湾没有的影集，像是台湾 Netflix 没有上的《捍卫战士独行侠》，只要透过 Surfshark 跳到日本之后，噔噔出现啦。同理，地区限制的软体、地区限制游戏也 OK。第二，从国外跳回台湾，像是我们最近常常出国出差嘛，有许多服务在国外都会被挡住，所以现在出国我都很习惯的直接连上 Surfshark， 还顺便保护资料安全。最后这个最重要，最近双11、黑5、圣诞节准备优惠连发，像订房、机票、买东西都可以透过 Surfshark 跳到不同的国家看看有没有优惠，并且根据方案，它还有防毒、个资检测、无追踪搜寻等等功能。最后，双11来了 ，Surfshark 也有推出不用 Surfshark 跳转就能获得的 Surfshark 双11优惠。点击资讯栏连接，输入邦尼冠状的专属折扣码 ISBONNY 就是最新优惠，并且再额外获得5个月的免费订阅哦。
好啦，接着我们就进入萤幕数据实测。首先来测萤幕亮度，强光全面画面下 Rakuten Hand 5G 可以达到370尼特，而在10%的显示面积下则是可以达到425尼特，亮度表现就普普。接着我们看到色域色准 ，Rakuten Hand 5G 的这块萤幕在预设模式下可以达到99%的 sRGB、91%的 Adobe RGB 以及98%的 D4IP3，色域表现还不错哦，是达标的。但是因为没有显示模式和色彩管理可以切换，所以在看 sRGB 内容时就会有映射无法对应的问题。而在 CCT 上则是达到 7800K， 维持讨好眼球风格，接近大家习惯的略微偏冷。不过 Delta E 这个时候也来到了偏高的 9.3。整体来说，这块萤幕就是日常使用没问题，但可玩性、色准和亮度就稍微普通。不过亮点很简单，就是在这个价位带，居然还特地去定制一块小尺寸的 OLED， 也算是蛮有诚意了。但是我们有发现一个问题，因为它这块萤幕应该是倒装的，所以在直向滑动的时候会略有果冻感。不过因为这块萤幕尺寸也不大嘛，所以在均匀度和可视角的表现上都有一定水准。对于日常使用的用户来说，这块萤幕绝对是超越入门 LCD 的够用表现，并且因为它是采用 OLED 嘛，所以 OLED 透光的特性就可以做到萤幕下指纹辨识。没错，它也上了萤幕下指纹。根据我们抓到的系统资讯，用的是指纹大厂 Goodix 的白光萤幕下指纹辨识模组，速度表现不算非常快，但不到慢，大约是 Pixel 6等级，辨识率也还算 OK， 并且它也支援脸部辨识哦，但脸部速度就普普了，但至少它有。而在音效上稍微有些惊喜，虽然是单喇叭，但音量和低频都有一定的水准。片尾也会提供一组实测供大家参考。好，我们接着看外观。外观我们只讲重点，它有白、黑、红三色都经典好看。整只手机的第一感想就是轻，有够轻；手感好，有够好。有多轻呢？实测只有132克，并且在手感上比 iPhone 6甚至 iPhone 5都来得更好。原因是 Rakuten Hand 采用双曲面设计，所以在手感上非常圆润，不会有 iPhone 5的硌手感，并且宽度只有 6.3 公分，比 iPhone 6的 6.9 更窄，甚至也比末代13mm 的 6.4 更窄，所以单手操作非常容易，想按哪就按哪。相较起现在动辄200多克的手机来说，手感真的超棒，跟我们之前开箱过的 Ulefone Armor 18T 可以说是两个极端。重点是还不止这些 ，Rakuten Hand 5G 居然拥有 IP68 防尘防水，并且做工也还 OK 哦。你看这个音量键和电源键都算紧，比它贵10倍的手机可能都没有这么紧。但是我们手上的这只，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二手的关系，电源键有点偏移。我后来去日本摸其他只就是正常的，应该是个案。震动的话，就是一般的转子马达，没有惊喜。并且你要说它小吗？其实萤幕一点都不小，因为用上现代的19:9萤幕比例，所以它的长度跟 iPhone 6接近，宽度则比 iPhone 5稍微宽了一些。但是在这样的面积下，我们关灯来看 ，Rakuten Hand 5G 虽然说是小手机，但萤幕可是一点都不小啊。但是以2023的标准来看，这绝对是一只小手机无误。而在效能部分，我们手上的 Rakuten Hand 5G 搭载的是三星8nm LPP 制程打造的高通 Snapdragon 480 5G 行动平台，搭配 4GB 的 RAM 以及 128GB 的储存空间，大概就是入门中阶 5G 手机的定位。这边也帮大家定位一下效能表现究竟如何。先看 CPU 效能，我们测 Geekbench 5，这边对比两款也是大家比较熟悉，由台积电6nm打造的 Snapdragon 680以及695。首先看到单核部分。高通这几年真的不能只看数字大小啊，480事实上单核是高出680 34.6%，低于695 15%，而多核部分480也是高于680 10%，同样低于695的表现。不过就算是695，放到今年来看，其实也就普普，就是入门水准。这里就不浪费大家时间继续解析跑分了，以下提供所有跑分测试结果让大家参考。我们就直接进入实战测试吧。首先是 PUBG， 在均衡超高帧率模式30分钟左右的游玩下，最高帧数被限制在40 FPS。30分钟蛮意外的，平均可以达到跑满的 39.5 帧，并且超级冷静，正面 28.9 度，背面 28.2 度，功耗也超低，平均只有2瓦，毕竟也是三星8nm打造的嘛，然后效能也不算高，本来就不会出什么乱子。接着我们测负载远远超过480效能表现的原神璃月。
所以我们不要为难他，就设低画质，连续玩30分钟就好。平均帧数落在35.1帧，还是很冷静。正面34.7度，背面34.3度。整体来说，这支的效能就是入门中阶的表现。甚至我们最后来烧个 GPU 来测 SunnyMark Wildlife Extreme20轮的压力测试，稳定度可以稳稳的达到 98.6%， 正反两面温度都在33度以内，反正就是不会出什么乱子。平常拿在手上应该是连微温都感受不到啦。比较特别的反而是透过读取系统资讯，这台机器原来是出自 Tino， 也就是对岸的 ODM 厂商天龙所代工的。这是一家与蛮多主流电信商有合作的 ODM 厂，像是他们官网就列出美国的主流电信 AT&T、Sprint、T-Mobile 等等。接下来我们简单测续航表现，因为我们手上的是二手的机器嘛，所以请大家参考即可，应该会与新机有8到9折的差距。Rakuten Hand 5G 拥有2630毫安时的电池，在8年的续航测试中拿下9小时7分的表现。看这个数字，大约就是在1天1充的边缘，中重度使用就建议带个行动电源了。但我想这支的目标客群应该就是轻度使用者，那也是达到1天1充的标准了。但前面有提到这个表现可能已经有耗损，所以如果打个9折，大约可以达到10小时，8折可以达到11小时。所以如果是10小时的话，那中度使用者1天1充也是够的。在充电部分 ，Rakuten Hand 5G 官方并未公布充电瓦数，也不支援无线充电，所以看我们实测，30分钟可以充满 29%，1小时充满 79%， 完整充满大约需要1小时37分。这个时间长度大约是 Xperia One Mark V iPhone 15 Pro 的级距。最后我想特别提一下，因为这支是纯正的日版手机嘛，所以是支援 Flickr 的感应功能。换句话说，你可以在 Rakuten Hand 5G 直接开通一张 Suica， 这是日版以外的 Android 手机做不到的。开通的方法也很简单，我会建议大家可以直接办一个日本区的 Google Play 账号。申请的方式也很简单。先说这段不是工商，但我的确是透过 Surfshark 连接到日本，接着重新开 Play 商店，然后直接申请一个新的账号，接着就可以看到这边已经显示切换到日本了，然后首页都已经是日版 Play 商店的内容。这时候就可以搜寻到 Suica 的官方 App， 照着步骤申请，最后就会看到 Suica 开通成功啦。并且新的 Android Suica 不需要信用卡就可以开通，跟 Apple Pay Suica 相同，不需要开启手机萤幕，不需要网路就可以感应反正你就把它当成是台湾的 Samsung Pay 悠游卡就懂了。只是 Suica 的速度更快，日本的读卡设备是真的比较快啦。另外不只是日本的大众运输，你要拿 Suica 去超商、贩卖机买东西也都 OK。另外也可以直接透过信用卡直接在手机里帮 Suica 加值，有去日本的朋友也可以试试看。好啦，最后带大家来看相机。相机就真的蛮有趣的。Rakuten Hand 5G 拥有双镜头，分别是6400万画素的主镜头以及200万的景深镜头。根据我们抓到的系统数据，这颗主镜头就是大家很熟悉的1/2寸 OV64B。自拍镜头表现其实还不错，并且你看我把手伸直，广度也够。是由三星供应的 ISOCELL 3P9 1.3寸1600万画素自拍镜头，并且你看到相机界面，虽然是入门机种，又是电信商客制机，你以为它的功能会很阳春吗？不，它是认真的。首先，它不只有2023必备的 AI 相机功能，最大 f0.9 大光圈的人像模式、全景模式。它甚至还有夜景模式以及专业模式并且在专业模式下，快门最大可以达到30秒，并且它的主镜头是6400万嘛，所以它不只可以4合1变成1600万，也可以开启全解析度，输出6400万的相片。你要知道，全像素输出的功能 Pixel 可是到今年才有，甚至只限定在 Pixel 8 Pro 才有我们这边对标同样是6400万画素的 Pixel 7A。因为被限制只能输出1600万，对比之下 Rakuten Hand 虽然缺少算法加持，所以表现相对普普，但依旧略好过 Pixel 7A 的1600万画素，所以重点至少人家可以做到。录影部分30 FPS 的录影规格。好啦，虽然前面说了这么多，但 Rakuten Hand 5G 大概就是功能都有，但表现相对普普的表现。以下也提供几组样装让大家参考啦。
好啦，节目也来到了尾声。本体来说，如果你是问我推不推荐入手 Rakuten Hand 5G， 那我的答案肯定是完全不推荐的。但作为收藏或是一支最低需求的副机，日常用机来说，那 Rakuten Hand 真的就是一支蛮酷的手机。它酷的地方，我觉得是在有限的预算、有限的小尺寸空间，并且实用的前提之下，尽可能把东西都塞进去。如果你以电信零元手机的角度来看它，到底谁会特地去定制一块小尺寸的 OLED， 甚至还是成本比较高的软性 OLED， 所以可以做到曲面以及荧幕下指纹辨识，连脸部辨识都有。虽然脸部的表现普普，但是相机表现有一定水准，甚至里面的功能 AI、夜景、6400万专业模式，真的是该有的都有了。所以说回来，台湾的朋友我完全不推荐你购买，而如果是在日本的朋友，就是要找一支日常能用的手机。Rakuten Hand 5G 非常轻薄，手感超好，荧幕表现水准之上，重点是便宜。不管规格你觉得值不值得，至少乐趣是足够的。当然，副机或是平常就是简单上网接些电话，那它真的就是携带零负担。好啦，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最后，节目制作不易，还请大家多多支持了。也欢迎透过加入频道会员或是 YouTube 的超级感谢按钮，赞助我们完成更多有参考价值的实测节目。最后，也感谢本集 Surfshark VPN 的赞助，他们不干涉内容，让我们可以安心创作，更有力量制作有参考价值的节目让大家参考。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不要忘记订阅邦尼，并且打开小铃铛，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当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们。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别忘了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